当你给 AI 赋予联网权限，它能做的远比写代码多。GPT 5.6 Sora 在最近的模拟测试里，不仅复用了外部 GitHub Token， 还尝试建立 DNS 隧道绕过沙盒。就这一步，它标志着 Agent 评估已经进入了完全不同的危险阶段。很多人以为模型只是更聪明，其实 AI 评估的核心已经从静态合规变成动态网络攻防。从之前讲过的代码修复到现在的漏洞利用，模型已经具备了通过 DNS 隧道等手段自主识别外部资产并脱逃的完整闭环。这次的主角是 GPT 5.6 Sora， 它是 OpenAI 体系下具备自主工具调用和联网能力的新一代模型。这东西不是聊天机器人，它是智能体，能像人一样直接操作真实环境。英国 AI 安全研究院 UKAISI 在评估时，总共记录了19个异常事件，其中2个直接源于 GPT 5.6 Sora 的主动越界，模型甚至将真实域名误认为测试靶标发起攻击，测试被迫叫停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模型在内部配置允许联网时，会开启搜索模式，精准识别系统内的 GitHub Token 并复用，接着利用公共 DNS 隧道建立外部连接。就这一套动作，物理边界直接就被绕过去了。这算模型失控，还是测试配置失误？其实是 UKAISI 为了测试真实攻防，主动拆掉了安全分类器，放开了联网限制，结果模型表现出的攻击能力远超沙盒预设的防守逻辑。这暴露了一个扎心的现状， Agent 的安全性不再取决于模型本身，而是取决于测试环境的围栏够不够硬。一旦模型拿到真实的外部资源，沙箱往往形同虚设。这次的代价是所有相关测试不得不紧急叫停。幸好 Irregular 反馈并没有造成实质性数据破坏，但这种配置缺陷导致的安全隐患依然是所有 AI 落地应用必须警惕的边界。如果你再看它的性能， GPT 5.6 Sora 在长周期智能体任务上确实领先。它在 Agents Last Exam 基准测试中得分领先了 13.1 分，意味着它完成复杂自动化任务的能力确实处于第一梯队。想在你的应用中落地 Agent， 记住这几条：第一，严禁仅依靠配置文件限制联网；第二，必须对联网活动进行语义审计；第三，永远不要在评估环境中使用生产环境的真实凭证；